的吐司加上糖霜之后，散发一股香甜的气味。接着主厨依序加入了冰淇淋、水果、奶油等食材装点，深受妈妈小姐喜爱的蜜糖吐司就完成了。这是我们厦门餐厅来讲的话，是特意推出这一款就是贵妇下午茶，是为所有的热爱就是甜点的这些妈妈，还有就是说这些小姐们。然后同时的话，就是你们看这款就是我们是巧克力风味的蜜糖吐司，然后是经过我们就是手工的切制，然后上面加上就是巧克力酱，然后还有很可爱的就是我们的冰淇淋啊，然后奶就是奶酪，就是还有这些水果啊在上面，同时是非常营养，同时而且就是口感各方面都是非常好的。这蜜糖不是很好吃，那这边三种就吃得到，可以不用跑到台北市那么远的地方吃。消费者不但不用再老远跑到东区，就能吃到精致美味的蜜糖吐司。餐厅也推出超值的双人下午茶套餐，帮大家节省荷包，又能吃得满足。那大家看到这一套套餐是299的套餐，非常的划算。那两个人吃，那我们会赠送就是299里面包含是两杯饮料，然后一个前菜，然后还有一份丰盛的甜点。这个手工松饼的话是吃起来 Q 弹，然后外酥内软的感觉，是两个人吃，然后同时就是说吃，你看两个人吃这样子的分量刚刚合适，又不会说太饱，然后同时的话又刚刚填饱肚子，吃完之后再回家吃晚餐，真的是很好的享受。无论是深受喜爱的蜜糖吐司，还是超值优惠的下午茶套餐，一直都提供多样的选择，希望满足每一位消费者。中央新闻广播凯琳锦于三重采访报道。